候战、通膨战，这些都是息息相关。你看哦， Bloomberg 这边有说，美国银行预测明年六月底的油价要达到一桶$120啊，巴黎的小麦价格也是节节的攀高，甚至是价格创新高。为什么？缺啊，买家就纷纷在抢购欧洲的小麦了。当然，物资缺、粮食缺、通膨的忧虑也增加，还不也都跟气候有关呢？巴西、加州，尤其北加闹干旱，这都影响到了农业。所以呢，现在通膨在引发这样的担忧之际，连美国的 Fed 都在想，是不是应该在11月启动减码？但真的会这样做吗？哎，亮哥，你有持续在关注这件事情，你觉得呢？美国有可能真的 Fed 要调利率了吗？他这个速度还是很慢啊，因为现在听到的是，他本来每个月买1200亿嘛，那现在是说每个月减码150亿，那等于是一路要减8个月，减到明年六月才停止购债，慢慢的。那等于是到了六月停止购债之后才考虑升息耶，那很多人当然会担心啊，因为鲍威尔之所以会这样思维啊，就是因为他跟耶伦都认为明年六月之后通膨会缓和下来。对，那这个是一个很严重大胆的假设了，因为很多人都不赞成，因为很多专家认为那是一个长期的趋势。对对对对对，那他们就认为是短期的通膨嘛。那《华尔街日报》不知道写多少篇社论在骂他们，说这个是不可能的。所以你如果到你如果减幅这么慢，到了六月你才说这个停。那个缩减购债结束，然后要进入升息嘛，那个时候通膨可能已经失控了，所以坦白讲，这是一个有点赌博了，对，对，是啊。可是因为目前拜登还是被他说服了嘛，所以拜登好像也没什么想法啊。可是明明看到美国到处都在大涨，对，因为是包括粮食啦、运输啦。还有各种能源，通通都大涨嘛，没有一个不涨的啊。可是拜登，你说他不会换掉鲍威尔吗？人家问拜登，他说：“哦 ，Fed 主席要不要接？”我问题是耶伦跟鲍威尔同一个立场啊。对啊，他说很快就会做宣布，而且他说有很多不错的选择。哎，没有，我知道要选别人他现在已经有人在帮鲍威尔说话了啦。不，因为耶伦主要是因为鲍威尔立场跟耶伦一样。那耶伦坦白讲是包那个拜登的财经内阁里面最重要的人，是。那他也持这个看法，所以就变成他们就形成一个比较乐观的派了，你知道吧？哦，就说这个通膨只是暂时的了哈，那反正明年六月之后你就不用紧张，所以年底那个选举你们不会受到影响，哦，可是坦白说了，因为现在11月嘛，如果到了明年1、2月还是猛涨不止啊，我看就有人要造反了。因为鲍威尔的任期到2月，对，所以我看大概过完这个圣诞节就会知道了。而且这个圣诞节跟感恩节啊，会很多人活得很辛苦。对，因为供应链出问题嘛，最痛苦的耶诞节，那有一些货会缺货，那东西又贵，所以今年的感恩节跟圣诞节恐怕不是一个愉快的经验了。对对，如果越不愉快越不开心，那明年就会影响选情嘛，对啊。那他的位置可能也更不保。然后拜登如果始终都没有办法，因为耶伦已经公开喊话了，说愿意跟中国来互相降税嘛，对不对？降关税。是。那如果你还是卡到一些政治跟军事上跟中国博弈的逻辑啦，让中国不愿意跟你启动这个事情。哦，那你的经贸可能就是还是会出问题啊。好，但在此同时呢，现在到底是不是要趁势来打压中国，而且是欧盟一起来？欧盟等32国家停止对中贸易优惠待遇了，取消 GSP， 是因为就是这个优惠，是因为大陆已经不是发展中的国家，而是中等收入国家了。赖老师你怎么看现在欧洲这样子的一个动作？欸，我觉得欧洲这个部分里面要跟中国大陆要谈判了，因为你片面的取消这个优惠关税啊，这个到时候也会是在 WTO 里面会被提出诉讼的啊。因为这个主要的原因是这样子，中国大陆本身啊，它例如说像你说上海、广东、北京这些，它当然已经是中等收入的地区啊，但是你往内陆走了，例如说你到新疆、青海啊，你到甘肃，他当然不是啊，因为本来中国大陆就是一个很辽阔嘛，那他本身的发展的时候是先让一部分人先起来，
先让一部分人先富起来。是，所以原本的沿海的城市先富，就富有了。哦，就本来是四个经济特区，后来发展到13个城市，然后再发展到沿海省，然后再开始走长江流域、珠江流域，这样子用这个黄河流域这样来带动它的发展。对，所以它是一个区域间的发展并不平衡。那现在大陆努力的透过基础建设让它慢慢的平衡上来，是，可是问题就在于还是有很多的省，像你说内蒙古啦，我刚刚讲的除了那些还有内蒙古啦、贵州啦、广西啦，还其实还有很多的省它收入并不高的。李克强也有谈到他们有一些地方的收入事实上是很低的，所以你欧洲的国家你是用中国大陆的总体的那个人均 GDP 来看啊，例如说你已经10000美元了啊，然后我觉得这样子的一个角度是不公平的了，因为当初尤其是对于所谓的中等收入的国家，它是有界定的，哦，在经济学里面也有一些界定的。是，那而且呢，大陆本身也没有说经过谈判以后说好，我现在从发展中的国家已经迈入这个中等发展的国家，然后迈入这个先进的国家，这个还有一段路嘛，目前只是刚达到这个小康社会。但是我觉得他们取消优惠关税啊，这个取消优惠对大陆的出口当然是会有影响，不过问题就在于说有没有取代性。如果说你欧盟这些国家是从大陆进口的这些，你没有别的国家或者没有别的厂商可以替代的话，是，那你取消优惠的时候你关税还是自己吸收，而不是说中国大陆它卖到你欧洲的国家它的产品会降价。对，它不会降价，那基本上来讲你取消了这个优惠关税的时候，那你本身的还是要自己付啊，所以我觉得在这个部分他们欧洲的国家还是想清楚，他们只是看到大陆目前来讲这么的强，然后全世界经济体第二，然后说人均已经一万了，对，然后他们就认为说那我就应该要跟你取消，是，那是片面的，应该要谈判了。但是欧洲方面真的是动作频频，你看在后梅克尔时代呢，看到德国有动作，德国的部长要全部关闭孔子学院，甚至有媒体《新苏黎世报》就报道说，捍卫台湾就是捍卫欧洲。的确，真的有挺台的一些欧洲议员来了。欧洲议会的外国干预欧盟民主程序特别委员会代表团访问了台湾。那么呢，先看看这位委员会的主席古斯曼，他可是曾经呛中国驻法大使哦，说再撒野就回中国呢。这些人他们挺台是到底为了抗中吗？也是在跟着打台湾牌吗？不，坦白讲，欧洲议会的官员看起来这是首次了来台湾访问，他们愿意来帮忙台湾、支持台湾，其实我们是感谢，可是背后思维就是刚刚玉琴讲的啦，就是说基本上还是一个抗中反中的思维嘛。那台湾就是说某种程度也就变成筹码或变成一个棋子，但是就是说我们要做一个有价值、有尊严的筹码或棋子啊，就对我们有好处，我们欢迎。但是你背后假设只是要利用我们，那当然我们会觉得说比较遗憾啊，我们也不能接受。但是我要讲的就是说，这一次欧洲议会这个外国干预欧盟民主特别程序委员会，是他们一团人来，有一个很重要的任务，这个我就有点意见了。他说呢，他是要来这个什么参考台湾打假讯息的做法，那也对于假讯息是不是这个影响了我们的政治啦、选举啦等等来做一个了解等等，如果要这样的话，那请先去考察一下民进党中央党部大家还记得吧民进党的假讯息很厉害，尤其是反串大家记得民进党林伟峰事件不就是你们搞的嘛？所以我的意思说，欧洲议会的这些朋友们拜托给先关心一下民进党如何在假讯息他们的这个始作俑者就是他们。所以说我觉得啦，要关心的话恐怕这一部分也要关心。那孔子学院我要讲一下，孔子学院事实上他还要我打个岔他还要关心台湾的言论自由对言论自由很重要。好啦，对了，那个亚洲周刊怎么把台湾变成把蔡英文总统形容成是一个民主独裁这个事情也关心一下对不对？那个德国当然，我就德国当然现在有点要在就跟美方一起就是也是要走这抗中反中路线啦但德国这个在德国事实上有20家的这个孔子学院过去运作其实都不错。梅克我们大家也知道他很关心
这个跟北京的这个贸易关系哈，经济关系哈，所以说其实基本上某种程度还是比较倾中过去，但是现在要搭上这个美国反中抗中的这个列车或路线，但是就是说这个还是有一些私怨在里面，因为过去有一个有两个媒体人本来在孔子学院要办一个新书发表会，他那一本新书叫什么你知道吗？就叫做《世界头号强人习近平》，结果你要在孔子学院办这个新书发表会，孔子学院后来就决定不要给你们办，不参与啊，这样。那后来他们就觉得说啊，你在干预我的这个什么新闻，因为这是媒体人、新闻人写的，干预我的新闻自由啦，干预我们的出版自由啊，等等等，就有一些冲突了啦哈、那是不是这个有夹带私怨在里面了、我觉得这个恐怕哈，这个值得观察了。好，但是呢，现在大陆呢也要怎么讲，主动出击，做什么事呢？申请加入 DEPA 要跟美国是争夺规则制定的话语权吗？的确也引起了媒体的关注。那么你看哈、智利、纽西兰跟新加坡是这三个国家成立 DEPA， 那么大陆现在申请加入 DEPA， 那么这样子用意是要增强中国在国际规则制定之中的话语权。不过呢，你看哦，有学者专家注意到了一件事，那就是CPTPP 的前身 TPP 初始缔约方有三个国家，刚好也就是刚才所讲的智利、纽西兰跟新加坡。那么葛莱仪他身为学者，他怎么说呢？他说大陆接连提交要加入 CPTPP 跟 DEPA 的申请，这对于美国来说是个 wake up call， 是警钟啊。这难道是刚刚我所讲的这三个国家在为大陆铺排些什么吗？亮哥怎么看？这三个国家事实上是 CPTPP 开放度都是100%的国家，它开放度都非常高啊。那基本上三个国家都比较倾向支持中国了，所以我觉得中国是有点向他们请意了。哦，说如果他要参加 CPTPP， 那大概有哪一些要怎么调整啊？因为那个牵涉到金融科技，它有数据的开放交流了啊。那因为本来如果 TPP 里面有美国的话，中国就不一定会参加了。可是因为 CPTPP 没有美国嘛，没有美国啊。那没有美国，中国就比较敢去，因为全世界两大互联网的大国就是美国跟中国嘛。我有看那个数字啦，去年美国从互联网的整个的收益是15兆美元，那中国大概是6兆。全世界两大非常明显啊。那相关你也知道嘛，欧盟现在也开始要定一些规范啊。是。那美国自己也想搞一个体系啊，所以我觉得中国就找欧盟也不是，找美国也不是，对，所以就找上这三个国家。那这三个国家它本来的用意啊，他们是想要帮，因为它国家小嘛啊，所以他们大部分都是中小企业，对，那就是中小企业想透过电商的平台，那让他们能够多做一点生意了。那很适合、那这个刚好是符合中国的需求，对。然后中国也想说啊，那我们一起来讨论啊，那如果他可以那个修正的一些规则啊，他愿意跟大家来集思广益这样嘛。可是我不认为这一个组织美国会参加，可能各搞各的。你说这个组织，对，这个 DEPA， 对。OK， 好，赖老师怎么看？我觉得 DEPA 对中国大陆参加来讲，当然是有帮助，因为他把他的这个数据啊，数位互联网全球化，我觉得这个是会一个推力啊。尤其是你不管是在于太平洋的两岸的国家啊，我觉得这个部分里面，对大陆来讲，它本身具有最大的强势跟优势，因为它的技术水平在整个太平洋岸，除了美国以外，中国大陆最强大。所以他未来在定标准、定规格这个部分里面，他一定会有话语权。所以我个人是认为说，他加入对于大陆当然是会有很大的助力。这就是为什么葛莱仪很紧张。因为他是从太平洋这个区域里面来发展。那你这个从这个区域发展中，中国大陆的互联网进入了整个这个东南亚到南亚啊，这样子一个发展下去的话，那力量很大。那如果再进入中东，那你要不要跟欧洲衔接？欧洲你要衔接还是不衔接？你最后还是要衔接嘛？所以我觉得在这个部分里面，对中国大陆来讲，因为他一定要定标准，因为最高明的人是定标准，对对对，最低的人才是做生产制造，其他那些后面加入的人都要符合我的规格嘛，对，都是以他的标准。那谁有能力定标准？那就是技术性最高的人。
我觉得德国的这个部分倒是让我有点意外了。为什么？因为你关掉孔子学院，就代表你这个国家已经失去了对自己文化的自信。因为你一个国家，如果你对自己文化很有自信的话，你不会怕，你不会怕说中国大陆在你这个国家里面设这个中文的这样的一个学院，你没有什么好怕的。因为有可能是那个自由民主党跟绿党的意见，不是，你再怎么样你也那就代表没自信嘛。你如果有自信的话，你不会担心的，你知道吗？因为这个是一个不管他是怎么样，你要有对自己的文化的高度有自信嘛。我觉得，而且呢，一旦关掉以后啊，德国人要学中文啊，每个人都要付出更昂贵的代价。而且呢，你要在大学里面要开中文课程的话，你想想看那个老师你要怎么聘，然后你要不你就到台湾或是到大陆去留学，那这个的代价就更高。可是汉语中文一定是一个国际的主要语言之一了，它已经跑不掉了，永远跑不掉了。所以学中文的人只会越来越多，不会越来越少。而当这些国家当他们需要中文有能力的人需要越来越多以后，他孔子学院关掉，他们等于是多付钱而已啊。其实对大陆来讲也没什么，关掉他省一笔钱嘛。好，你还是要到我这里来学。来，再来看看澳洲跟法国现在是不是真的正式的决裂了，连复合都不想了呢？因为是撕破脸到什么私密对话都可以被抖出来，互信是彻底的消失吗？因为有澳洲的媒体披露，马克宏在 AUKUS 成立前两天传简讯给莫里森问，关于我们联合打造前进的雄心，我是应该期待好消息还是坏消息呢？结果他们就说，哎呦，是不是根本马克宏早就知道前进合约是有问题的，还要故意装不知，只是不想面对而已啊。赖老师，哦，这个我要站在法国人的角度说话了。哦，因为澳洲第一个不厚道，第二个不诚实。哦，因为这个有时间序的。这个时间序也就是说之前他们是先开会，部长级会议应该是在9月10几号的时候他们有先开会，开会以后澳洲还问法国人，就说一切的进展都顺利，法国人还说没有问题，澳洲人还说没有问题。第二天的时候呢，澳洲还回信给法国说没有问题，继续进展。事实上就是在那一天，就是那一天的时候就变了。马克龙是什么时候知道，法国什么时候知道，是澳洲跟英国美国宣布的前3个小时才知道。那你今天莫里森还说马克龙早知道，马克龙根本不知道。他以如果澳洲真的说我今天不要这个柴油动力潜舰，我要那个核动力潜舰，你也可以跟法国提出来嘛。那法国人说我做不到，那我们的合约是不是要修正？这个才是一个大派的一个正常的一个做法。可是很明显澳洲都没有嘛，都藏来藏去躲来躲去嘛，所以法国的总统根本搞不清楚你在玩什么。是，所以我觉得在这个部分里面澳洲又再度说谎，说了两次谎。所以你看这个短信也是说谎，因为这个短信是真的，但是并不表示马克宏知道澳洲已经正式告诉他说我不要这个合约了，没有说。他没有讲到最后的结果啊，他还在问最后的结果会是什么嘛。但是你看现在哦，莫里森还有包括他们的副总理都毛起来酸啊，然后莫里森也说任何人冲着我来都行，但是不可以侮辱澳洲人民。连副总理也说我们没有偷他们岛，我们又没有去损毁巴黎的埃菲尔铁塔，你看酸的嘞。600多亿的合约就这样把人家撕毁，人家那个投下去多少钱啊，聘多少人啊，可以赔偿啊。对啊，是赔偿。你要打国际关系打到什么时候？澳洲人你要拖到什么时候？是不是？对啊，所以难堪至极啊，对不对？所以你看这个，连法国驻澳洲大使都说私人讯息外泄，真是前所未见的新低点啊，对不对？这个真的是让大家都觉得看傻了眼了。我想这个在外交史上真的也算是一个非常非常罕见的例子。以后没有一个国家的领袖敢跟澳大利亚的莫里森来直接通讯。对，因为你把通讯的东西都被卖了。我们做人的基本道理都没有经过你同意，不能够把通讯的东西，例如说假设郑亮常传给我东西，假设了，那我说郑亮，我没有经过他同意，我突然间给大家看，你觉得这个好吗？当然不好啊。这个不好嘛，这一定要经过他同意嘛。